时隔五年，今年第43届的梅西百货烟火秀从中城的东河再度回归布鲁克林桥举行。烟火将从布鲁克林桥上和17号码头附近的4艘船艇上释放，而15分钟的时间将发送超过7万发。烟火将绽放28种不同的颜色，今年增添了5款新的烟火造型，还会有1600英尺的银色瀑布烟火从桥上洒落，场面想必是相当壮观。烟火秀将从晚上9:20开始，梅西百货官网提供了7个最佳烟火观看地点，想要现场观看的民众建议提早抵达占位子，并留意纽约警局规定不可携带椅子或大型物品入场。听不到现场音乐的民众可以在观看的同时收听广播1010 WINS AM。 另外，不想出门的朋友也能收看 NBC 电视台从晚上8点到10点的直播。新唐人记者王于鹤纽约报道。